那今年是我们第2届的一个公益路跑，那希望能够延伸下来，到往后的一个在2021年能够在台北举办一个世界性的一个城市马拉松啊。那今天刚好我们体育署副署长王副署长也在场啊。那这样的一个活动是目前在我们台湾是很需要这样的一个城市马拉松，可以介绍我们台北，把我们台湾推销出去。难得我们国际活力有这么多的国家能够在台湾有这样的一个赛事，那是非常难得的一个。在场的各位贵宾哦，包括我们总监啊廖总监，还有理事长啊，这个慢跑路跑协会的，还有相关的这个理事长、秘书长啊，还有我们这个汤修女啊，我们来自台南的汤修女，大家早安，大家好。好啊，今天呢，我们体育组啊承办的组长啊，吕组长啊，还有我们陈先生啊，也都有到现场。那听到呢，我们这边呢要来办这个路跑，觉得非常高兴，因为路跑呢现在是我们台湾最夯的活动哦，一年呢大概有700-800场啊。那但我知道我们这一场呢有特别的不一样哦，因为呢又要将这个所得啦，就是说我们路跑呢，就是说还要再将这个结余款呢要捐赠给我们这个台南这边的哈，给我们汤修女这边呢，来给这些算是公益的这个使用哈。所以我们觉得呢，大家呢都非常的有爱心。那今天这一场啊，这个记者会呢，我觉得也非常感佩的，就是说很多赞助商啊，很多赞助商呢愿意呢来赞助这一场的这个赛会，因为我们体育运动啊，除了主办者或者参与者交一些经费之外就是奉献一些之外呢，也需要呢有这个赞助商能够利用这样的一个机会，来给这个参与者、给主办单位的一个鼓励那在这边呢，我也特别表示感谢之意。那路跑这个活动算是我们国内非常好的活动现在我们在台北街上常常看到呢有辣妹有这个很年轻的小姐在路边呢也在跑我们看了都非常的感动觉得我们这个台北市呢算是一个非常好的城市。如果城市里面呢这么多的人越来越多的人愿意在路上来慢跑，那表示呢这个城市呢是适合人居住我是觉得是这个样子那我们台北市呢，我感觉有这样的一个情形。所以觉得非常好。那我们今天办的这个活动又能够号召更多的人，或者有些呢还没有进来的，我们都鼓励他呢一起来参与这个路跑，或者是参与这个其他的这个运动都是非常好的。我们都知道按照科学的这个证据这个运动以后呢，会有这个脑内啡会有这个多巴胺这个分泌，让我们觉得呢非常舒服、非常愉快。除了生理的健康之外我们呢精神上呢也会觉得非常好。那整个社会呢会更和谐，我们的体能呢，还有我们的身体呢都会更健康，所以是一个非常好的事情我今天呢要特别代表我们体育组，对我们承办单位的所有先生们，还有所有的赞助商，还有所有的这个主办者以及赞助者都再一次的表示感谢之意再一次谢谢大家，我们祝福这个活动呢能够圆满成功，谢谢。谢谢。也请我们这个国际扶轮社3480的总监 Kevin， 请我们上来给我们勉励勉励，谢谢。谢谢。这个我们今天那个Ken， 我们 Ken 的那个主持人我们汤修女，我们的署长，我们的 Vincent 社长，我们的PDG Gary， 很高兴我们每次到了这种运动的场合，都发现我衣服穿太多。我路跑的时候我会换掉。那个我们112年来扶轮社就是已经是被公认为全世界前5大的这个人道服务组织所以以这样子的这个大家扶轮社努力的跟所有的单位合作，我们最希望就是跟我们的政府单位合作，因为政府呢，它可以给我们一些我们拿不到的一些像场地资源可是呢，我们更需要有那个被我们接受我们服务的单位因为像我们的汤修女，在那个台南的婴儿之家，还有我们的自闭症的适应活动的这个单位，因为扶轮社我们要找出来的一些目标呢，其实都是我们社友经过很详细的去调查，然后呢，他们真的是有需要。那真的大的活动当然是由社会局在做嘛。那我们扶轮社就是来补足或是发掘我们真的是有那个空缺、那个空隙，而这个 gap 是我们需要来弥补的。那我很高兴这次我们的名门社，我们的这个 Ken 的严社长是
也是我们的地区最工程公益路跑的工程，它完全以公益，因为公益也是我们要做的一件事情。可是呢，结合运动，又结合公益，然后呢又结合我们的联谊呢，这真的是把福人的精神其实也就是我们的社会一般的最高的精神，就是联合大家在一起玩，一起跑，然后呢又把钱募集起来，能够来帮助需要帮助的人呢，这就是其实我们就社会最需要的。那我们福人社会带头走，今年我们一定在大家的努力，尤其是我们的严社长还有 Vincent 我们那个名门社带动我们整个地区来做这个服务感到很荣幸。那也很高兴呢，我们有这么多都来参加这样子一个盛会。那在这里呢，我祝我们的大会成功，也祝大家身体健康，谢谢大家。接下来我们也请我们上一任的总监，就是现在的福伦社铁人俱乐部的理事长陈耀芳先生请你上来给我们勉励，谢谢你。王副市长，Kevin 总监，我们商务基金会的执行长，还有理事长郭理事长，还有李理事长，今天在场的所有的好朋友们，那当然这个 Kent， 这个 IBB Kent， 以及所有今天场外还有很多的铁人俱乐部的理监事们，大家早安，大家好。好。那么我一开始我一进来我就感受到了非常正向的能量那么也马上回忆起2009-10年度，当年度那 Kevin 总监十全十美，让台湾更美这样的一个跨地区、跨7个地区的10项计划里面有一项日月潭马拉松这个跨7个地区，那么结合所有福伦人，以根除小儿麻痹为主轴我们来这个募款，那么召集了1万多个跑者在日月潭那么国际福伦呢是一个人道关怀的一个非常的一个重要的一个国际组织。那么一路以来，大家对于这个疾病，对于这个弱势团体我们这个扶助是不遗余力那么这次非常的开心那么也非常的有这样的好的机会来看到我们38年地区那 Kevin 社长那么鼓励这个我们名门社Vincent 社长那个 IBP Kent， 那么这样大家能够持续这样的一个热忱用这种运动来带动这个福伦的这个公共形象的提升的同时在社会上来持续来让这个正向能量来持续扩散。那么要承办一个马拉松真的非常不容易。我们看到这个中华长跑协会我们看到了这个体育署当我们的指导单位。那么我们为了这个结合能够让办得非常更棒，能够让它能够有一些结语来对于这个我们台南的这个运营中心这个商务基金会那边能够有一些贡献。所以呢，这个很多的团体大家一起来帮忙。但最重要的，今天在场的所有的媒体朋友们由您这个在这个媒体上面能够多给予福伦杯这个活动多给予一些正向的一些扩散能量。我相信更多的跑者来，他只要付了一点小小的钱，那么他就成为这一次慈善运动、慈善活动的一个参与者。这个是我们国际福伦办活动一向以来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目标。那我们就是很荣幸今天有看到婴儿之家的汤修女过来这边我们可以请汤修女来为我们勉励几句话吗？谢谢。谢谢。我的膝盖不是很好，所以站得不是很稳。谢谢，一个就够了各位名门福伦社的朋友们，我是汤金莲修女，商务基金会的执行长。我要很感谢名门福伦社，这是第3次的帮忙，第2次的路跑。我们台南婴儿之家收容0岁到2岁的、2岁的婴儿，
兄弟，请问一下，你们做这件事情有做几年了？哦，我们92年有，因为我们是接另外一个人主办，他没办法帮下去，我们去接班了，做了好多年，大概有10几年了。所以这件事情已经帮助了很多的没有家庭的小孩子。对，有1000多个了。OK， 那我们张秀你先稍坐一下，我们再继续。谢谢你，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事情，因为现在这个社会里面难免会有一些可能是经济上的困难，可能就没办法抚养小孩子，或者说家庭发生了一些意外，家长可能已经离开了，所以我们非常的鼓励哈，大家这些报名的跑者能够多做公益，捐献这些钱给我们，帮助我们的这个台南的婴儿之家。